这种远火对于解放军对台动武来讲，类似哈马斯的超饱和攻击，用低廉的火箭弹消耗我们昂贵的防空和反飞弹武器，就两边国力的差距来讲，陷于更不利的状况。这个右边巴勒斯坦武装所发射的火箭弹，左侧这个轨迹就是铁穹拦截到火箭弹在空中引爆的一个场景，已经超过铁穹目前部署在以军它能负荷的程度。我必须说，铁穹是不只能拦截火箭弹，它可以利用载车进行一个移防，特别是自动侦测、自动评断可以进行拦截。对比敌方这种土制的火箭弹，甚至破炮弹，它双方的资源消耗对比完全是不成比例。以色列也不是独自支撑啊，它后面有美国啊。拜登的内阁是有史以来最犹太的内阁。是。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欢迎收看今天的互来座谈，我是主持人历史哥李修。我们今天要继续来我们的专家讲堂啊！最近呢有一个国际议题，大家万众瞩目的焦点，也是一个大悲剧，是什么呢？是以色列跟巴勒斯坦再次的开战哦。我们知道呢，哈马斯啊，也就是巴勒斯坦当中的加萨走廊的执政党啊。他们呢发起了所谓阿克萨洪水行动啊，对以色列呢邻近的屯垦区呢，还有呢军事设施等啊，发动了一个突袭啊。那以色列当然也一个非常强烈的一个报复啊，从陆海空三方面来对加萨进行进攻啊，甚至扬言呢要踏平加萨，要进入到加萨的地面战啊。但这一场所谓的阿克萨洪水行动当中，最受瞩目的是什么？是我们看到了有大量的超饱和式的攻击，5000颗的所谓卡桑飞弹。事实上，这是一种土制飞弹来攻击以色列，而以色列呢，著名的所谓的铁穹系统似乎有所失灵。在面对这种高饱和的攻击的时候，所谓的防空系统还能够运作吗？那以色列的经验又给我们什么呢？与此同时，我们可以看到。这以色列这个坦克车啊是非常强力的，它真的能够就是踏平所谓哈马斯的据点，能够踏平加萨吗？另外啊，所谓的超饱和式攻击，未来台海如果一旦开战，台湾会面临到什么样的一个饱和式的打击呢？当然，我们都知道解放军绝对不是哈马斯，好，那两岸的情势也不是以阿战争可以类比，但每一次的战争都是一个经验。过去我们讨论过俄乌战争，而这一次呢？我们来讨论，甚至有人把它称之为第6次的中东战争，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与此同时，我们看到了这个台湾在布防上面也有一些调整跟变化哦。原本的爱国者飞弹似乎在北部要换成天弓飞弹，真的是这样子吗？啊，最后一个点是，最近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共军的整个武器的系统啊，快速在提升，甚至都能够外销了哈。所谓著名的枭龙战机啊。甚至成为呢现在国际军售的一个宠儿了。对于所谓3大火药库已经爆了2个了，俄乌其实就巴尔干爆了，中东也爆了1个，那下一个会不会是东亚呢？大家是非常的担忧啊！那今天呢，关于这个武器跟这个战争的议题啊，当然要来请教我们的军事专家了。好，那我们来欢迎呢郑经纬郑总编。大家好。总编，我们这一次哦，大家都很担心啊，那一看这一次哈马斯用了5000枚的这个飞弹啊，火箭弹同时的射向了以色列啊，那留下了这张绚烂的地图。但这个不是开玩笑，这也不是放烟火，这任何一颗掉下去，可能就是有人命要损失的哦。那但是以色列号称呢，这个铜墙铁壁的铁穹系统 Iron Dome 竟然呢没有办法招架，竟然挡不住啊。对。很多人就说，这是给台湾的一个启示哦，因为以色列这个是全球最强反导系统哦，但是呢，哈马斯这个突击哦，能遭受50年来最惨重的人员损失哦，据说死亡人数已经超过1200人了。但以色列的预警系统失败，这5000枚如何造成所谓的失效？那当然有像这个军事专家，像这廖鸿祥先生说，这样说法是不可信的啊。这个其实呢，双方是刻意的夸大了火箭数量来掩盖真实的说法。不过他也提到说，以色列国防部想借此来掩盖所谓铁穹系统失效的旧责，好吧？但是讨论这是政治问题啦。对。但实质上，我们就来看一下铁穹系统它到底是怎么样运作的。铁穹是这个以色列特殊军事环境下所发展出一个防空、一个防御的体系。
那它防空其实它的目标很特别，不像我们非常了解，像爱国者，像是国造的这个天弓，它防御的这个对象主要是一般的航空器或者来袭的弹道飞弹或者巡弋飞弹。但这个铁穹哦，它防御的目标是它特有环境下所面对的巴勒斯坦武装所经常使用这些火箭弹。而这些火箭弹很多不是我们想象中的像现在的具备导引系统的精准攻击的火箭弹，而是属于一种应急下那用土造的方式制造的。它外形看起来就和一般的可能迫击炮那炮管差不多。当然，这次这个哈马斯所运用的卡山火箭弹其实有一点进化。特别我们看这个哈马斯方面公布的一些影片，发现它采用是多联装的这种发射器。它的外形有一点像我们这个国军以前使用过的攻6这个多管火箭，也就是借由这种轻便、易于躲藏、易于运输的这个发射器，很短时间内向这个以色列的这个南部这个区域发射大量的火箭弹，以数量、以超饱和攻击的方式，让以色列引以为傲的铁穹系统应接不暇。开战首日哦，我们发现根据国外的报道，就是有资料说20分钟内发射了5000枚。但我对于这样的一个描述，可能是不是精准，其实因为没有资料可以进行佐证，那只能相信说，它确实在很短时间内，大量以超饱和式的火力攻击以色列，包括这个军事设施，包括平民区等等，做这种无差别的攻击，让铁穹它的本身的这反应应接不暇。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根据目前的了解，整个以军配备的铁穹系统大概10个营，普遍的资料就是它一个营大概配备像包括雷达、包括直管系统，还有最多大概是5到这个4座它的发射架，而每个发射架这个配备这个可以立即发射的飞弹大概20枚。如果是以10套，我们都以一套有4组发射架来看，它同时能动用的拦截飞弹，大概有800枚。如果哈马斯在短时间射出的这个火箭弹，那超过800枚以上，比如说我们不说短时间发射5000枚，发射有一半2500枚，我们就可以知道已经超过铁穹目前部署在以军它能负荷的程度。因此这种超饱和式攻击，就这次的战果来看，其实是很成功的哦。要注意哦，哈马斯的攻击不是只是火箭弹而已，它是用多元的手段对以色列同时间，然后多地区不同手段发动复合式攻击。我们从这个以色列包括民众的影片，包括以军公布的一些讯息，我们知道，除了火箭弹以外，它还有像这种特种部队运用动力飞行伞，对，进行空降式的突击。这几天常常被播这个以色列民众参加这个音乐会，有民众就用手机拍到有好几名这个哈马斯的这个特种部队搭乘这种拖曳伞从天而降。刚开始大家不以为意，后来枪声大作，遭到扫射以后才发现，哇！这个是巴勒斯坦人对以色列平民的无差别的攻击。那除了这个特种攻击以外，哈马斯的武装还利用绵密的地道，派遣所谓摩托车的突击小组，快速突破以军的边界防御据点。那进入以境以后，也是进行大肆的无差别的攻击，甚至攻击以色列的军事基地。那此外，还有一批哈马斯是运用快艇。舟艇从海上渗透到以色列境内，因此哈马斯这个攻击是很绵密，而且多重手段，那多种方式，确实让以色列方面猝不及防，那获得大胜。这次以色列发生什么事情？特别你引以为傲什么摩萨德军事情报局整个构建的军事情报体系，而且过去以来对战巴勒斯坦人都是用碾压式的这个不对称的对比。难道大家都在睡觉吗？这就是为什么战争爆发初始，大家都集中一些关注的焦点在于以色列的情报系统出了什么问题。
它的情报体系几乎是瘫痪，对于哈马斯这样的一个部队的集结，还有这样的作战计划，完全在状况外。是，我想这个有几个点，我们一个一个来分层必须说，哈马斯这个阿克萨洪水行动很成功。对，当然该谴责要谴责了对平民无差别的攻击，这个一定要谴责。当然也有很多的假消息，因为我们从俄乌战争当中，我们已经知道这个假消息一定是双方第一时间拼命动员。那哈马斯虽然它也是这个所谓巴勒斯坦的一个执政的政府，但它的这个量能肯定是无法跟俄国对比的，所以在于说里面有多少的消息，目前双方也还在很多的在拉扯当中。但我觉得这也有网络时代的好处啦，包括我们今天在那边做节目，经过交叉比对，很多网友很热心，大家会慢慢把真相给厘定出来。就像俄乌战争，几乎有好几个，我知道国外也有那这种自媒体，他们都可以做出很精确的这种即时的战报，那也帮助我们对于这个战争做了很多理清。我们今天然后就军武，然后就这个战法上面可以多做一点讨论。它这里有几个点我们首先先看一下这一张图呢，外媒所拍摄到了非常绚丽总编，我想问的是，这个发射出来这一边是这个都是铁球吗？还是这边是射过来的？这个右边很明显是这个巴勒斯坦武装所发射的火箭弹，是所以它的弹道相对来讲比较这个平直。那左侧这个就是你可以发现从地上发射这个飞弹的轨迹，还有命中以后在空中爆破这个影像，其实很清楚。左侧这个轨迹就是铁穹这个拦截弹拦截到火箭弹在空中引爆的一个场景。我看到，所以其实这是4个铁穹的阵地发射出来的，就是4座铁穹的发射架发射架射出来的，射出的，然后它就是拦截这一块。对，所以从这样我们就知道这一套铁穹大概一个营就是4个发射架，它的整个接战的轨迹很明显。而且铁穹系统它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它是进行要地的一个保护，它理论上来讲可以拦截3到70公里范围内一个广大的这个防区，但它会针对来袭的火箭弹，我想可能里面有运用到一些大数据的分析，导引整个系统针对可能对我威胁性最大、可能破坏性最高的这个火箭弹来实施拦截。如果按照它的这个逻辑判断，这个几个目标，它设的这个方向、位置对我这个整个主要目标区构成的威胁程度较低，它就不会浪费了拦截弹。因此，这套系统本身它是带有一个选择性、自我评估威胁程度，然后进行拦截一套防空体系。特别是大数据这个普遍运用在军事科技里面，我想这个未来铁穹在智能化，特别是自动侦测、自动评断威胁程度这个部分，未来还是会进一步的优化和发展。是，那我可不可以这样问，就是说这边还有轨迹，然后这边有些拦截，所以这可能是第2波又打上来的。就是它持续的一直发射，一波一波。我们都知道，它这个火箭弹这次哈马斯所展示，它是一个多连装的。我记得看外形，它大概一座发射架大概16枚火箭弹，而不像这种。这种是属于这种简易式、单兵式的这种简易发射架，这是比较早期的版本。这比较早期的。而这次哈马斯之前公布的影片，其实我们可以看到，那整齐划一的把火箭发射架，然后这个放列，然后在指挥官的命令之下，这个一起这个发射它所采用的火箭发射架就比这个简易式的要先进很多，而且由于是多连装，大概16枚以上，也因此它本身使用的这个火力打击效果会比这种应急式的土造的发射架要强很多。可以说是类似像俄乌双方普遍在战场里面使用像冰雹这种多管火箭系统类似的这种火力。但我必须说，哈马斯毕竟不是一个拥有比较高技术、比较完整能量的一个武装组织，它所研发或者生产这些武器多半是以简易形式居多，也就是有什么材料，那么我获得什么样的物资，我在最简陋的工作环境或者资源下，我仍然能够打造出类似卡桑这样的一个火箭弹。这就是变成哈马斯武装在武器装备使用上来讲一个特色。当然，
这次这个战争也有很多人是做了大胆的推测，就是哈马斯的武装除了火箭弹以外，它还有配备有一些额外的武器，比如这几天有这个外传，以色列有战机或直升机被哈马斯的监射防空飞弹所击落。这个有影片，这个有影片。有人说这个拦截用的这个飞弹，可能是前苏联这个时期的萨姆7，但也有人说，不排除这些部分的武器是从俄乌战争外溢到黑市，尤其是大家普遍认为乌克兰军方这个腐败问题一直蛮严重，是之前的高官已经换了一批人，连国防部长都撤了，都是贪腐问题导致下台，因此这个欧美军援乌克兰的武器有多少比例，被转入黑市，然后流到哈马斯在内的国际间的武装团体里面？我认为这是未来国际间跨国的情报系统、情报这个单位必须要好好在这个地方进行合作，否则今天哈马斯可以运用来打击军事或者遂行它的无差别攻击，下一次武装团体会不会因为他的政治诉求，针对像民航机一些民用目标实施攻击？我认为这是国际都需要共同关注的一个重要议题。刚才总编说的有什么武器就用什么，捡到的废铁通通可以拿来用。对，然后他们就把它打造成这种基本的这种火箭管然后呢再加以加工而且这个卡桑火箭它的原材料很简易，它连糖都可以拿来作为它的发射的一些内容物跟爆炸物的制作。但我认为这次哈马斯，你说纯粹靠它本身的力量，根据目前的讯息来讲，哈马斯自己也承认啊，我前几天打了这个上千枚的火箭弹，我手头还有很多火箭弹，也因此这个不是他这种小米加步枪这种简单家庭式这个生产这个体系能够做得到，它毕竟后面是有很好的金主，是有一些包括物资、材料，甚至武器的来源，否则要遂行它这一波的对以色列重创这样攻击，我认为其实有根本性的困难。好，我们来看一下铁穹的这个运作的部分用这个图蛮清楚的。第一步呢，就是 Enemy Rocket Fire， 就是说敌人的火箭发射。第二个 Radar System 就是雷达系统去侦测到这个火箭，并且追踪那第三个呢，指管中心呢这个评估，然后呢要哪里来做拦截点Impact Point。然后第四个 Launcher Fires 就是这个发射架就发射这个火箭，然后去拦截了它主要的组成就是第一个是雷达，它的感测系统，第二个这个就是指挥管制这个体系，指管系统。那这个部分它就可以运用像这个大数据 AI 等等，对于来袭的可能火箭弹进行一个精确的分析，分析它具有极高的威胁性，可能会攻击我防区内重要的目标，它就会指挥它发射架里面的拦截弹，那进行这个发射和接战。而这个整个发射器一座，那它里面有20枚待用的这个备变好的飞弹，只要指令一下，它就可以这个发射升空。所以这就构成所谓的 Iron Dome Shield 就是铁穹的一个防御了当然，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铁穹其实它的这个发射车它是可以移动的，然后放下它的这个发射的系统，然后发射，所以它可以一直不断的变换位置。当然，就是因为铁穹的发射架属于是固定式的，它具备有限度的机动能力，也就是视状况的需要，它可以利用这个载车，进行一个移防，来部署到他认为可能具有比较大威胁性的一个区域，来对这个来袭的这个火箭弹，还包括破炮弹，甚至一些榴炮的这个炮弹来实施拦截。我必须说，铁穹是不只能拦截火箭弹，这个来袭的这种敌方炮弹，它还可以进行拦截。但可能很多人会觉得，哇，用飞弹来拦截火箭弹，特别卡桑这种火箭弹，可能一枚的造价，你这种土法炼钢的方式，一枚搞不好几百美元而已。对，据说$500就可以干一根大根的。然后你的那个拦截弹，那好歹也上万美元。有人说这个经过几年不断的降价，它大概可以控制在10万美元左右。这边是说单支导弹是2万美元。2万美元。但不管怎么样，
对比敌方这种土制的火箭弹，甚至破炮弹可能更便宜，几百块，几百块而已。那对于以色列来讲，还是一个很沉重的一个负担。它双方的资源消耗对比完全是不成比例。我想以色列是因为有特殊的生存环境，你不拦截，可能你这个遭攻击的附带效果可能比你一枚飞弹还要昂贵。不过呢，我们也必须说，以色列也不是独自支撑啊，它后面有最大的靠山就是美国啊，它的财力，武器军工的这个能力，还有这完全挺以色列的态度，让以色列在这个部分，我认为似乎还是有祉无恐。所以我们常在笑称说美国爸爸，对，但人家说以色列是爷爷。这次其实态度也可以看出来，因为拜登总统第一时间宣布这个福特号航空母舰战斗群，而且不是打击群而且我觉得比较有意思，就是这几天布林肯在以色列的发言也引起大家一阵讨论。是。众所周知，我想这几天很多媒体报道，美国社会的包括这个高科技业、金融业、媒体的主要负责人，甚至这个知名的人物，很多都是犹太裔。那像这次布林肯到这个以色列访问，我记得外电有引述哦，那布林肯很感性，说出一番话，他说：“我在这里不只是作为美国的国务卿，我还是犹太裔的美国人。”意思是说，我和你们是同一挂的，你们的这些深受的痛苦，或者我完全感同身受。事实上是不止布林肯，像叶伦，甚至美国参议院多数党领袖，这些都是犹太裔，正显示了美国这个拜登政府为什么力挺以色列，就是因为它本身整个政府来讲，很多担任要职的都是犹太裔，因此美国力挺以色列，除了它整个中东大格局的设计以外，它本身深受犹太裔重大的影响，也是它力挺以色列最重要的原因。这个有人去统计过啊。拜登的内阁是有史以来最犹太的内阁，是这要怎么讲啊？我只能说，打仗军武是一回事的，好，那人心又是另外一回事啊。美国这个力挺，其实跟他的国家的整个战略哦，其实有些矛盾在。拜登签署命令，所有运到乌克兰的武器还没到的，全都掉头回以色列。而且我觉得这个美国力挺以色列，当然是有它这个历史的原因，还有战略的擘画。但力挺到底的结果，事实上对于美国的国际形象和地位，我认为是有所损伤的。特别是这个在美国开出可以说空头支票，金额任你写的这个状况，以色列有恃无恐之余，这几年对待巴勒斯坦人，他这种高压的方式，是很多作为按照国际的许多标准来讲，可以说是这种行为是违反战争罪，具有非常不人道的一个特色。在这样状况下，其实以色列和这个巴勒斯坦武装反抗团体各自越来越激进、越来越极端化的结果，其实以色列的国际形象是有损的哦。以色列和哈马斯冲突目前已经超过1个礼拜以上，是刚开始国际的风向和现在的风向，大家就可以感觉到很微妙的改变。大家发现好像同情巴勒斯坦人的声音越来越多，是，而这些声音不只是这个阿拉伯国家，广大这个中立的国家，甚至连欧美的社会，这种质疑以色列像这个不等比例的一个报复行动，已经过于超过。所以我们看到欧盟、欧洲一些国家的部分政治人物或领导者也对此提出一些质疑。这个以色列肯定承受巨大的国际压力，而在此同时，美国所受到的压力也会与时俱进。是，我想刚才总编提到说，对于巴勒斯坦的一个极限压缩，我们看这张图就非常明确了嘛。1917年以色列人建国之前，1946年以色列开始全球犹太人移民到巴勒斯坦购置土地。那我们可以看到呢，90%土地还是巴勒斯坦的。但到了1947年呢，联合国的方案一下去一划分，
你就可以看到以色列人就取得绿色这部分土地，而黄色部分呢，这个土地呢就是巴勒斯坦人的。然后呢，接着再开始打所谓的以阿战争，连续打到这个1967年的时候，有另外一个奥斯陆方案所做出来的时候，就已经是现在这个大小。但是即便是这样还是不够，现状是整个是破碎化。我们可以看到他用的方法就是犹太屯垦区，而始终没有进入到其实就是加沙。加沙这里也有一些小型的屯垦区啦，但是整体来讲它的完整性比较高，但是就极限压缩，因为大量的阿拉伯人被压缩疏散到，所以巴勒斯坦人是阿拉伯民族的其中一环呐哈，因为阿拉伯民族非常的多哈，非常的广泛的分布。我们从这个土地看就知道，这里的国家哈几乎都是阿拉伯国家哈，除了这个伊朗是属于波斯人系统哈，土耳其它是属于突厥人系统哈，其他的国家几乎都可以算是广义上的阿拉伯国家。那你就可以知道说，这里的人他被压缩，它会引起整个广泛式的一个共鸣。但是以色列要打地面战就不能不说坦克车很重要哈。当然我们希望这件事不要发生，因为下去就是人间悲剧。我们也知道说，他要求北加萨走廊的100万人要在24小时撤离，但目前到现在就撤不了嘛，因为真没地方去了。这个是不现实的对，100万人，而且这些人何去何从？对，就其实加索已经塞满人。对，而且我撤到南部，没有避难所，没有居住的地方，没有食物，没有饮水，你说这些人要到路上行乞吗？对，重点是没有办法居住，对，没有办法居住，所以对于这些人来讲，我走与不走其实没差，走20，不走也是死。我在这边可能被炸死，我到那边可能被饿死或者渴死，或者这生命一样没有保障。但话说回来，以色列确实在整个军事力量来讲，对哈马斯有碾压的巨大不对称的优势。以色列哈马斯冲突以来，我们看到连续1个礼拜这种高强度的轰炸，以色列这个空中的这些战机，攻击直升机，可以说肆意飞行在这个加沙上空，对于他要打击的目标进行一个任意的攻击。当然，以色列人说我都是精准对付哈马斯的目标，但这几天这个国际媒体、现地媒体所拍摄这个公布的一些画面显示，那很多都是民房，一大批这个巴勒斯坦民众，房屋被毁，人被压在废墟里面，而且根据大概1个礼拜内的统计，在巴勒斯坦人死亡就超过2000人，这个妇女和儿童在里面占有相当高的比例，这就是衍生出国际目前这个纷纷指责以色列这种报复比例不对称的这种所衍生的人道危机那试想这些大装甲部队未来推进到加沙里面，它所造成的人命死伤肯定更高，因为这些以色列部队虽然有军事科技装备上的优势，但整个加沙地区其实很多属于高度城镇化的一个拥挤的环境，而且大家要注意到，哈马斯本身在这些市镇里面，它进行要塞化的防御，很多地方都会埋设像炸弹、地雷、鬼雷，而且更重要的就是，哈马斯在过去几年的经营里面，它挖了很多的地道工事。那有以色列一些军事专家对外透露，哈马斯的地道非常的绵密，总长度那接近500公里。这些地道让这些哈马斯的武装可以神出鬼没，出其不意。甚至这个以色列这个地面部队攻击过来，我可以从地道到你的后面进行后部或者侧翼的攻击。那也因此，以色列大部队进入加沙以后，他所面临的这种绥靖作战或者扫荡作战，它的战场环境是非常非常的复杂。而如果双方在这种肉搏，这个日益激烈，那以色列会不会采取一个无限破坏方式，这个所产生人命附带的损伤，这个确实是非常非常可怕的。那不过我们还是要来看一下以色列这个最著名的这一款
这个我们过去也没有介绍过啊，今天请总编来为我们介绍一下梅卡瓦战车，据说是世界上最硬的坦克车哦，防御力最强啊。那这版坦克车我们看到1979年就开始服役了，造价是450万美元。那目前的总生产量非常的高啊，一型250台，二型580台，三型已经780台，四型也生产了360台，预计要增产到660台。哇，这小小一个以色列各型的梅卡瓦坦克加起来好几千辆啊哈！而且呢，它这个坦克是不小啊，重量65吨，长度9公尺，宽度3.72公尺，成员是4个车成员再加6个步兵，所以它还有步兵战车的这个功能在里面哦。作战范围竟然可以到达500公里，速度也有64公里每小时。这个坦克的强度跟剽悍的位置在哪里？其实这个梅卡瓦坦克哦，它在这个世界这个主力战车，因为这个武器被归类为 Main Battle Tank， 直翻下去就是主力战车或主战坦克。是，它最大的特色，它是采用前置引擎。一般的坦克，它的引擎动力舱是在车尾，而这个坦克是装在车头部分。这个是它和其他坦克长得最不一样的地方，它的车尾。也就是原来大家标准的坦克动力舱的位置，它有一个叫做步兵舱的一个特别设计。它在作战的时候可以搭载这个少部分的步兵随车来作战。这样的主战坦克在全世界范围内同类武器里面，可以说设计独树一格，功能也独树一格。它主要是适应以色列特殊的作战环境。也就是它在这个作战环境里面，特别要强调它的比较好的防护力、步战协同作战的能力。从它问世在1979年服役到现在，它已经发展了第4代，就是吨位越来越大。那目前4型已经高达了65吨，也就是它的设备越来越多，装甲越来越厚，然后它的动力，可能原来1000多匹马力，已经暴增到1500匹马力。它的整个设计指标都是水涨船高。比如说，它武器除了120公里滑膛炮以外，它还配备60公里的车载迫炮。那另外还有同轴机枪或者车长用的机枪。此外，上面这种主动、被动的防御系统，这个梅卡瓦也是目前世界走在比较前面的坦克。就综合来讲，这一型坦克它具备很好的步战协同的作战能力和本身强悍的防护能力，在全世界范围里面算是最具有设计特色，以色列专属作战环境所设计的一个优秀的坦克。当然，这个坦克是很厉害，但我们知道没有什么武器是无敌的啊。像这次哈马斯第一天突袭，我们就发现哈马斯公布的影片里面也有好几辆这个梅卡瓦是当场被击毁，这车成员都死了。对，车成员就死，然后残存的人还被这个哈马斯的战士从车里面拖出来，予以这个痛殴或凌辱哦。这个画面其实蛮触目惊心的，正显示了在有良好的协调和服役比较好的战术状况下，强悍如梅卡瓦4型这样的坦克也不是无敌坦克，它还是有其脆弱的一面。这让我想到我们之前聊俄乌战争的时候，我们也对坦克聊了很大的一个篇幅。当时其实就有讲到，其实主战坦克根本没有接战，几乎就是远程的炮火、无人机，人用所谓的肩扛式飞弹就打掉了。对，所以虽然这个坦克压力是很大，但我想以色列准备了这么多的坦克，但迟迟没有发动总进攻哦，还是有一些疑虑的所在。那我们之后也会陆续帮大家再补齐世界各地一些比较重要的坦克。那话说回来哦，我们还是看一下这里的地形啊，大家可以看到黄色这一条线，这个就是围墙了哈。你们大家也可以看到，像西岸这个地方真的是破碎不堪啊！这是什么样的国家？这个国家还能成国吗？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啊，他在这个联合国的时候，因为丢了一张地图出来，整个以色列完全占领，包括连叙利亚戈兰高地都划成自己的领土。这据说也是引起哈马斯非常不满，决心要来发动这一次阿克萨洪水行动的其中一个点哈。那我们刚才也提到很多这个加沙走廊有多密集呢哈，这个是 Google 的空照图，你看这个密密麻麻哈，密集恐惧层误入啊，密密麻麻。为什么？因为加沙走廊就当年啊，你就想两侧的这个阿拉伯人被疯狂的赶进这个位置里面，就越来越拥挤，而且
全球阿拉伯世界最高的生育率之一啊。那这么少的土地，当然以色列在目前还是想要觊觎了哈。那现在做的封锁是非常强的哦，比如说呢，完全断水、断电、断食物，陆海空三军包围哈，空域封锁，海岸线也封锁，然后陆地上呢也整个封锁。现在坦克就围了一圈在这外面哈，尤其在北部的地方准备要进来。那我们可以看到，在开打之前，这个是加沙走廊的这个空照图啊，好，那你可以看到夜间的这个所谓的微光遥感卫星的一个侦测，就是其实大家就看你有没有电啊，那你看到。开战之后完全漆黑一片啊，剩下零星的光点啊，这是非常悲剧的一件事情啊。因为以色列还有一个大杀手锏啊，是什么呢？核子武器啊。1968年的时候呢，核武禁止扩散条约哦，其实签的人只有啦美中英法俄啊，就输了哈。这个5大常任理事国，1976年以色列就已经有10到20枚，而且这个都是西方的媒体公开的报道。然后以色列从来不否认，从来不承认也不否认，这个很吊诡的啊。到2005年的时候，已经到了250到500枚了啊，这是美国情报部门的估计哦。那公开写给你看，然后大家当做以色列不是永和国家嘛？国际原子能总署 IAEA 当做没有看到。对，这我也告诉大家，这个就是现代战争另外一环。为什么要谈那么多国际形势跟资讯？其实。国际地缘政治有的时候就是不公平，对，它没有任何公平性可言。对，它哪管你1.8万人就有一颗核武，世界之最啊！那这一张是世界核武永核武国家，我们可以看到，事实上只有5常是合法拥有核武啊，其他通通都是非法拥有。但你能拿它怎么样呢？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储存的这个量级啊，这个是来自这个就是刚才这一个智库的一个统计。当然，到底以色列有几颗我们不知道，就是90可能是低标了哈。总编，这个讲到这里其实蛮悲哀的，就是说这场战争不仅不对等，我们也可以看到以色列进展优势，甚至在国际舆论环境里面，某种程度是横着走的。对，以实力为原则出发啊。我认为这不只是美国的专利，事实上国际这种丛林政治里面，它的政治运行的规则就是如此。特别是对待核武这个问题，为什么金正恩要削尖了头要发展核武？因为他知道，我只要突破那个临界点，我拥有了核武，事实上我就拥有了郑国的尚方宝剑，你就借由核子武器来做一个最大的抵消。但以色列向来对于这些所谓外浙的一些论述来讲，都是不承认也不否认，态度非常的诡异。那我想，事实上，国际间对这个状况也是毫无办法。特别是刚才有谈到，联合国也有决议要求以色列要处理它的核子武器，但你有看到以色列有真的管吗？还有针对以巴历来的冲突，联合国或相关机构也有对于以色列提出很多建议，还有决议。但在联合国这边，就是因为美国一夫当关，万夫莫敌，完全挺以色列，因此这种国际的机制来讲，似乎对于以巴的问题到目前为止，我必须说，这个毫无办法。这个美国近年来为遂行它的中东战略，也是以以色列为核心，积极寻求突破。特别是他希望阿拉伯国家对于承认以色列或者与以色列改善关系或建交这个部分，能够促成动作最大化，影响最大化。外交动作本身也是促使哈马斯这次不惜大动干戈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毕竟沙特是哈马斯一个重要的金主啊，如果你的金主跟你的对手都谈好了，哈马斯会感觉到他未来肯定被出卖，这个未来岌岌可危。更重要就是加沙地区巴勒斯坦人的诉求，那更没有国家会正视他们的生存权利了。军事是政治的一个终极的手段跟力量啊，对，那也是它的一个延伸啊。那不过我有个疑问是说，拥有核武敢用吗？这是个关键。核武是作为一个威慑对手的利器，但我们发现在特别的时空环境下，你拥有核武，你也不敢贸然使用。其实最典型就是俄乌战争打到这个份上，你可以看到俄罗斯不时的拿核武大棒出来，但我们有看到俄罗斯真的把核武派上用场吗？好像它本身也受到很大的制约。但我认为俄乌战争是一个特例，毕竟它打的还是代理人战争。但在
一个重要的状况下，我认为核武还是很有威力，它的震慑威力是非常强，就是大国之间直接的冲突。核武通常是以制约的因素，它扮演这个刹车的角色，到目前为止还是蛮成功的。看到以色列这次这个所谓 Iron Dome 的失效大家也很紧张那我就想到今年大概6、7月的时候国防部就点名说，对岸现在这个 PHL-191远程火箭射程达500公里，全台都覆盖威胁极大。我们现在密切在关注中，而且呢，这个是一个2013年立项，2019年就已经列装的解放军的新一代的主力火箭炮。那一个传统的火箭炮有12辆发射车、12辆填充车、指挥车、气象调查车等保障服务车辆。目前有4种型号，有300公里口径丝光火箭，最大射程100公里是20公里，有370公里有8管火箭，610公里可以2管火箭，最大射程300公里，750公里的单管火箭可以达到480公里，精准度是在30公尺以内。哇塞，这个 PHL-191相似火箭。那我们讲到超饱和式打击，对，之前我们也谈过我们的爱国者对。那现在照这种超饱和式打击，不要说爱国者，连铁穹都守不下来。对，那这个要怎么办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 PHL-191相似火箭炮它厉害在哪里？而且看起来，其实我们台湾很多名嘴常常在讲说，对岸的这个火箭这个有几千颗，其实真正是火箭弹。那这个所谓的191相似火箭，现在的这个状况到底是怎样？对台湾是不是？其实如果两岸一旦发生武装冲突的时候，其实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状况。其实解放军的武器系统里面它向来很注重多管火箭的发展。这个191其实它是一个多管火箭一个为基础所发展这个体系化的武器系统。那当然这个首度公开2019年这个北京阅兵，那解放军的多管火箭部队，那经常都是这个阅兵里面毕竟秀出的一个重点部队。正代表了，其实它对于多管火箭体系的发展，过去以来是站在非常重要的位置。因此，就目前解放军地面部队的打击体系，除了大家耳熟能详这种飞弹，比如说东风系列飞弹，我们撇开这个长程、中程这种大杀器的弹道飞弹，大家经常关注，台海地区，当面。解放军这种 M 族，也就是东风15、东风11，现在还有什么东风16、17等等，这些中短程的弹道飞弹对台威胁很大。根据目前最新的发展，这些飞弹因为它价格比较昂贵，未来对台的威胁程度可能会被这种远火、这种多管火箭的一个这个作战体系，然后所取代，成为对台威胁性最高的。那为什么呢？我们刚才从前面的这个介绍就可以发现，这种火箭系统它的口径越做越大，是可能有300公里、370公里或者400多公里，让它的整个射程可能原来只有100公里出头，后来增加到200甚至300公里而且由于这个中国大陆有北斗导航卫星的辅助，因此射程越来越远。然后精准度越来越高，更重要的就是这种火箭弹，它的成本比我们熟知的东风弹道飞弹要低廉很多对，而且只要有发射器具在，你后续的这些火箭弹，你射完直接在装填就可以持续的发射。和我们理解的东风系列这个弹道飞弹，射完1枚以后，它可能这个后续的供弹补充。那更为耗时，而且成本昂贵，因此这种远火对于解放军对台动武来讲，它可以大量运用。虽然不会达到像我们这次看哈马斯对于这个以色列奇袭，哇，这个一天发射这个5000枚，那解放军会被动用那么大力度发射，但同时发射几百枚，我认为对他来讲并非难事对于我们整个防空体系，包括天弓3。爱国者3或爱国者2改良型来讲，我们有没有那么多飞弹能够拦截远火所对我们带来的威胁？其实这个问号很大。大家要注意到，远火还在不断的生产，未来大量这个打造所谓远火它的火箭弹的话，哇，它的这个数量
对于国军防御所带来的一个不对称优势，确实是对于国军台海防卫作战来讲，这样的一个类似哈马斯的超饱和攻击，将成为我们整个台海防卫困难的状况。像这种远火，它是属于一个武器系统。我们看左上角的不同口径的一个火箭弹，从小到大。那另外，它可以是需要这个搭载像这个右边的弹道飞弹，也就因为它是箱式的结构发射箱，它里面也可以装弹道飞弹，也可以装反舰飞弹，它还可以是需要装载所谓的无人机，也就是一个载台，多重用途、多重作战目的、多重功能，它的灵活性是很高。像这种科技那目前中国大陆已经放宽到外销武器这个部分，因此像这种多管火箭武器系统，那目前已经成功销售到好几个国家了。是，所以能够成功销售到好几个国家，代表说技术非常成熟，而且是很有余裕的。对，那对台湾确实是非常有压力的。那刚才其实总没有提到天宫那最近北海岸呢，这个爱国者防疫连呢移防了。现在北海岸防空将全面天宫化国防部公布的资料东北的空域当然有这个共机在不断的在台湾的附近嘛空军规划桃园龟山飞弹基地建整完成之后呢，长期驻防的这个万里的爱国者飞弹要移到了龟山，那南港新店呢来共同拱卫首都，但是呢北海岸到淡水万里这一带防疫全部天宫化。当然国防部是说因为这个是国土安全不能说啦，那这有什么意涵？我认为这是我们这个空军飞弹部队，他认为是需要进行一个部署。但我们知道如果台海地区有战争的征候，这些飞弹是到处移防的，会到预先设计或安排的机动阵地进行一个调动部署。因此，我们目前看到的飞弹基地，它只是说我常驻的基地。但战争状况下，这些飞弹基地里面的这个飞弹设施或接战系统，它会根据作战的需要到处移防，所以我认为这只是一个正常的轮调。OK，就国军的整个包括北部、中部、南部，未来绝对是由天宫3和爱国者3和爱国者2改良型共同组成它防空反飞弹的一个体系。那但是对于这种超饱和的火箭弹的攻击、远火的攻击，是不是还是非常有压力？当然是有压力，特别是这个远火，由于它的成本低廉，而且它的发射架本身也是机动，可以灵活的部署，因此在有数量优势的状况下，如果用火箭弹来消耗我们的昂贵的，包括爱国者3，或者天宫3，据了解，天宫3也不便宜用这个低廉的火箭弹消耗我们昂贵的防空和反飞弹武器，那就两边国力的差距来讲，等于国军会陷于更不利的状况。而且大家知道，不只有远火，解放军还有大量的这个弹道飞弹和巡弋飞弹，因此它对台的攻击手段和武器其实工具很多，手段也多元很多，在这个部分防务的压力是很大。对岸的这个军武的进步，我们是必须要正视的那刚刚有提到外销现在还真的越卖越多种卖一个飞弹什么，现在连飞机都在卖了对岸现在呢，枭龙战机已经变成在国际市场上跟 F-16可以来比较，这一点是最近就是阿根廷他在评估到底他要买枭龙战机还是要买美国的 F-16当然是由丹麦来转售了那具体的内容没有关系，这个我们可以之后有机会再谈。但是我必须讲，这个光是拿上来比较这件事情本身就让人很惊讶，但台湾讨论的很少。是，右侧这边是这个 F-16，左侧这是枭龙 A， 那这是枭龙这个枭龙你看有这个巴基斯坦空军的标志那就有很多人来把它比较，我们是不是可以稍微比较一下？现在其实解放军这个枭龙战机，它的性能可以比上 F-16吗？我必须说，枭龙是中国大陆发展一种出口专用的战机，其实解放军是没有配备的是，而且它在研制的过程里面是中巴合资进行研制，由成都飞机公司和这个巴基斯坦合作研制，因此过去几年一些出口用的枭龙，其实都是由巴基斯坦制造那目前已经这个出口到像缅甸、尼日、
这次受关注的阿根廷的采购案。我先说枭龙本身哦，枭龙本身是一个出口型战机，因此它在设计、它在功能上有几个特色。第一个，价格要够便宜，比如之前设定的标准就是它价格只有 F-16的一半。那另外作战能力这个部分，那当时的设计指标是我要具备 F-16。这个基本型的在70%的战力，这个飞机修够短袜，而且枭龙自问世到现在，它其实不断进行精进改良。那目前生产是属于第3代的枭龙改良型，它在整个这个雷达、航电、武器系统这个部分都与时俱进，那大家普遍认为它在很多功能和指标这个部分已经与 F-16C 达到类似的水平，但是与 F-16这种 C 系列相比，那目前最新的枭龙3已经具备比较好的抗衡能力。至于说阿根廷会被采购哦，我认为还要观察。这个整个标案已经推动好几年，一直游走到这个中国大陆和巴基斯坦合制的枭龙，还有印度研制的光辉战机，还有美制2手的 F-16，在这3个机型里面不断的进行考虑，而且阿根廷空军派出高官在这3个对象里面不断的进行研究，还派人进行视察来做细部的分析，但最终花落谁家，我认为截至目前为止还难以定案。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比较，就是长度差不多14.9比14.8，那它的翼展呢其实也接近，那重量就有差别了，毕竟 F-16比较重啊，也就是中型的嘛，它属于轻型的。那呢这个它可以携带的这个载弹量也有很大的差距，F-16可以载到将近7000公斤，和载3600公斤。那极音速呢F-16是2马赫，枭龙是1.6马赫。那不过比较有趣的这作战半径也有差异啦 ，F-16可以到3000它在2000公里。不过有趣的是在这里unit cost， 这花费 F-16一台竟然要7000万美元啊！是有这么贵啊？对。那枭龙一台只要这才已经做到比它一半还便宜，只要大概2000万到2500万美元，这么我认为价差可能不会那么高，但大概有一半，应该是至少有一半的。而且我们从它这个外形，赫然可以发现，枭龙的机翼和 F-16真的颇多雷同，这就可以再回到枭龙当时研发，它是属于一个以中巴合作为基础，然后截取很多美俄战机一些设计思维和配备所打造一个混血战机。枭龙它大部分使用的是2制的 RD-93这个发动机，那另外它的机翼其实考虑了类似 F-16这样的一个设计，所以这个设计其实兼具了美俄战机设计或配备的元素，是中国大陆军工发展一个比较有特色的一个武器系统。全世界有3大火药库了那现在已经爆了2个我想给大家看一下，一个现在是俄乌之间一个是现在正在爆发当中的以巴之间那会不会扩散成以阿，随着第6次以阿战争，或者是整个中东都进去，我们不知道。但台湾跟朝鲜半岛被称为是第3火药库，就东亚这个火药库，我觉得我们要很担忧这件事情我们可以看到，对岸在推动这些军武的现代化，甚至出口它是非常有节奏的，而且都在时程内。而且过去我们很多会说，那搞不好是对岸的文宣战。如果是文宣战，会有一点它无法出口，对，因为你再怎么吹，你在国内吹可以嘛，你把它丢出去外面，不是被人家发现的。而且巴基斯坦也不是一个保防非常好的国家，我相信他敢外销枭龙出去那也代表一件事情，不怕你美国人看因为巴基斯坦多的是美国间谍嘛。对，那如果是这样的一个形势，其实台湾真的要越来越小心我们是很担忧不管是1次世界大战或者是2次世界大战，它在爆发大战之前，区域战争是越来越多，越来越多比如说2战我们比较熟悉嘛，2战前夕中国跟日本已经打到不可开交了。我们常讲2战，但其实中国讲的是8年抗战，甚至有些从918算起来是12年，甚至更长的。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举凡一个世界大战，它都是不断的各个利益团体，然后各个地缘真的摩擦堆积，不断的产生冲突。所以我还是愿
这个以巴早日平息，俄乌早日平息，也希望台海不要爆发大规模的冲突了。好，这才是我们做这档节目很重要的一个初心啊。是没错，希望世界和平。那我想今天关于这个以巴冲突啊，这个在军武跟整个地缘政治的一些讨论哦，这个借镜来看台湾哦，希望给大家更多的知识啊，一起变得更强，更有大智慧哦。最后呢，还是请大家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然后呢，也欢迎大家呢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让我们可以做得更好。然后最好的话，可以线下的超级会员超级感谢，或者绿界 PayPal、微信、支付宝哈邮局给我们更多的粮草，让我们可以做得更好。最后，总编来，我们要帮他介绍一下哈。我们这个亚太防务杂志啊，好，总编的月刊哦，好，那欢迎大家呢，也对于军事有兴趣的话，可以订购了哈。就是我们有脸书，还有杂志里面也有订阅的办法。OK， 读者们有兴趣都可以参考。好的啊，在书店就可以找到了哈。OK， 好，那我们今天呢就聊到这里了哈，那我们就期待下一期啊再相见了，拜拜。好，拜拜。